女性如何在男性主导的社会中取得突出地位？第一章，在男性主导的社会中，女性要取得突出地位并不容易。然而，通过一些关键的举措，女性可以赢得成功并脱颖而出。首先，教育是关键。接受良好教育可以增强女性的知识和技能，从而在职场和社会中展现自己的价值。其次，建立强大的人际关系网络也非常重要。与有影响力的人士建立联系并争取他们的支持，能够为女性的职业发展提供巨大助力。此外，女性还应该拥有自信和自尊，相信自己的能力并勇于追求自己的目标。同时，女性需要坚持独立思考和做出决策的能力，以便在男性主导的社会中获得自己的突出地位。最后，为了确保在工作和家庭之间取得平衡，女性需要有良好的时间管理和组织能力。